大家好，来和大家说一下冰箱频繁启动是什么原因造成的。很多人的家里呢，冰箱一直都是启动的状态，那压缩机都是24小时工作。现在这台冰箱呢就处于这个样子。那大家听一下，这个冰箱现在是压缩机启动的声音，有嗡嗡嗡嗡嗡嗡的声音。那现在我用手去摸冰箱的侧面，这个侧面呢是发热的。为什么冰箱会24个小时呢启动？为什么冰箱一直都是处于发热的状态？其实原因很简单，今天来给大家简单的说一下。如果发现家里的冰箱24小时都是运行的状态，我们总是去清的时候呢，它声音特别的大，嗡嗡嗡嗡嗡嗡。那用手去摸的时候呢，冰箱的侧面呢很发热，很烫手。这是很多人呢都没有做到这点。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那第一个原因，我们很多人呢，冰箱的这个温度都没有调节对，导致冰箱呢都是24小时启动。那很多人都不会调节这个温度，夏天的时候呢，把这个温度就调的特别低，调到了强冷；冬天的时候呢，把这个温度呢调的就特别的高，处于弱冷。那这样呢，导致家里的冰箱呢就24小时启动，频繁启动，压缩机都是一直工作的状态。其实我们要学会正确的调温度。夏天到了呢，我们不要把这个温度调得过高，我们一定要把这个温度呢调得稍微低一点，那调到弱冷和中冷之间。那秋天和春天的时候呢，我们把这个温度呢调到中冷。冬天到了呢，我们把这个温度呢调到中冷和强冷之间，这样呢，我们的冰箱它就不会频繁启动。所以我们一定要学会正确的调节温度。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冰箱门呢密封效果不好，导致外面的空气频繁的进入到这个冰箱里面。那冰箱里面外面的空气进入之后呢，这个冰箱它一直都会处于制冷，处于运行的状态，因为呢里面达不到我们设定的温度要求，所以冰箱就会频繁启动。这时候呢，大家就要检查一下，是不是冰箱这个密封出现了问题。我们一定要把这个密封呢做一下及时的一些处理。如果这个密封老化了，我们把这个密封呢要更换。如果这个密封垫上呢有脏的东西，那我们一定要把这个密封垫呢给它定期的清理。那第三个原因，冰箱里面呢结了冰，这个冰呢很多人都没有及时的去清理，导致冰箱制冷效果差，而且还会频繁启动，这样呢比较费电费钱。所以通过以上的这几个方面，我们就知道了冰箱频繁启动的原因。那第一个原因就是冰箱温度，第二个原因就是冰箱的这个门密封效果呢不好，我们一定要及时的去检查这两个方面。冰箱里面呢有了垃圾，有了一些异物之后，我们要及时的去清理，这样我们的冰箱才不会频繁启动。冰箱它是我们设定温度之后，启动一段时间，里面达到设定的温度之后，它自动就会停止运行。当温度低于里面的设定温度时，它就会启动运行。如果长时间的这样启动，长时间的这样运行，那很有可能就是以上的两个方面。希望呢对大家有所帮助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